飞，我眼睛睛看天下，眨眨眼不皱眉，是妖怪万魔鬼，金箍棒里定是非，我眼睛睛看天下，眨眨眼不皱眉，小小猴头大伶俐，天上地下有口碑，手中如意是宝贝，天地之间我怕谁。险了，还是让我去吧。放心吧，我有隐身术，我会遁地术。云深国千万要小心啊，妖兵太多，只有这个办法。为了点酒你就打我，太不够哥们了。时候怎么能少了我呢？嘘，好了，你小点声。你看，现在该怎么办？咱们先把混世魔王捆起来，其他的就好对付了。嗯。你上去绑住他。我绑？我，你害怕了吗？我真是个胆小鬼。你绑就绑，看我的。轻一点。别把他弄醒了。你们俩也许会好吃点吧。我在这儿呢。
我在这儿呢。听着，不准放跑一个，给我上！不好了，不好了！不好了！吵什么？出什么事了？混石洞，混石洞，石猴的偷袭！偷袭！快命令全军立即回撤，去救大王！全军撤退！全军撤退！小小一座花果山居然在大动干戈。天王害什么呢？是五岛星君呢、你吓了我一跳。哦，是花果山出什么事了吗？不过是山猴和山妖们在瞎闹。千里眼，快看看水帘洞。回禀星君，水帘洞倒很安静。还好，不知其他地方怎么样。顺风耳，除混世洞外，花果山一切都很平静，可别毁了花果山呐、这只小石猴早晚有一天会危害天庭。哎，人呢？猴王爷爷，姚兵车队了。马刘元帅，崩吧将军，你们按计划带人马截断铁背苍狼怪的归路，要敬小石猴和六儿。遵命。一定要保证他们的安全，此乃大王的爱民之心。哎，不，你就别此爷爷此奶奶的了，都火烧眉毛了，大王请放心。大家多加小心，出发吧。好，来吧，让他们知道知道咱们的厉害。一个都不能放跑，通通干掉。哼，小石猴千万不能恋战。上啊，快闪开。看你们往哪儿跑。下酒喝。哼。
天你死定了！臭猴子，看你往哪儿逃！小石猴，快上来！啊！我不上，好嘞！金山再不怕没柴烧，再扰乱军心，拿你们俩当柴烧。石猴简直是猴精，真是心腹大患。好了，蠢材，老夫我自有办法。今天是我们花果山战胜混世魔王的节日，孩子们，我要宣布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。在这段日子里，大家同心协力，英勇抗敌。其中有个人，表现特别突出，他冲锋在前，为打败混世魔王立了头功。他不仅勇敢，还很有智慧，可谓智勇双全。他在危难的时刻带领大家化险为夷呀。孩子们，这一刻是我们花果山猴族部落最具历史意义的伟大时刻。我要郑重地宣布，花果山他的新猴王就是小石猴。啊，什么？新猴王是我？我是说我吗？新猴王，请。哎，猴王爷爷，当了猴王是不是就是发号施令，指挥别人干活啊？你说呢？既然大家都没意见，那么明天就举行登基仪式。我不同意。他是很勇敢，还有点小聪明，可他是个冒失鬼。要不是他毁坏了我们的防御工事，大家跟混世魔王也不用打得这么艰苦。我们今天虽然胜了，可以后呢？混世魔王也许还会回来，他有能力保护我们吗？
有道理，有道理啊。不对不对，六耳的说法不对。古人云此乃防患于未然，六耳的话不可不听啊。哎，又什么此爷爷此奶奶的，小石猴救了我们大家就应该当王。就是，六耳，小石猴才不是闹事鬼，他刚才救了你，你的胜利全都靠他。靠他？哎，玉兔进洞侦查还没弄清洞内是怎么回事，他就冲进去，让我们差点被困在洞里。他不是冒失鬼是什么？这个当时情况危急，小石猴是为了大家才这样做的，他没错。为了大家，他那是逞英雄，小石猴根本不配当王。好了好了，世上没有完人也没有完猴，谁都有长处和短处，别再扔了。哎，走吧。高兴啊！啊，猴王爷爷，当了猴王，六耳会不会不再理我了？不会，真正的朋友会为你的成功感到高兴的。可我能行吗？能行，没有做怎么能知道行不行呢？啊，孩子，我真的能够当好猴王吗？我相信你会成为最伟大的猴王。猴王爷爷，您再多教我一些本领吧。花果山的本领你都学会了，可是我的本领还不够。要想当猴王还不够，花果山外面的世界是很大的。猴王啊，竹筏已经准备好了，您是打算出远门吗？不是我要出远门，是我们的新猴王。新猴王要去哪儿啊？去很远的地方，那儿有座新山，山里的神仙法力无边，得到他的真传，我们的新猴王就能大长本事。怎么是没当上猴王吗？你是谁？你想干什么？离我远点。我是谁不重要，关键是你的想法。我的想法？花果山之王到底是谁还说不定呢、啊、从来都是强者为王，打败石猴你就可以当王。打败石猴？你到底是谁呀、啊、你该关心怎么打败小石猴。我怎么打败他？我来教你打败他的法术。你为什么要帮我？这个你别问，我只想问你想不想学。我是此处的神仙，与你有机缘，所以要收你为徒，传授你法术。啊，法术？我能让你衣食无忧。没兴趣。我能让你聪慧过人。没意思。我能让你当上猴王。啊，当猴王？徒儿拜见师父，尽快卸下徒儿本领吧。快请师父指点。我看你耳朵与众不同，你现在听到了什么？徒儿没听到什么呀。我传你千里聆听之术。你再听听。但是听见了，我都听见了。此去路途艰险呐、啊！我不怕，不管遇到多少险阻，我一定要找到神仙学好本领，回来保护大家和花果山。嗯嗯，花果山。可恶！师父，石猴马上要出海学艺，如果他也遇到像您这样的高人，学到法术怎么办？你担心石猴会比你强？嗯，你以为石猴还回得来吗？
你身上了。月儿光华为谁守，遥送轻舟随波流，青山绿水在等候，风起云扬四方游，天上虽有仙境无限，心却系在华山水。